大家好，现在我们到了银泉州立公园的主大门。第一次见到州立公园大门是这么气派，门口的停车场也是很大，足见这个公园深受游客的欢迎。公园是全年每天开放，包括所有节假日，开放时间为上午8点到日落，也就是天黑之前。这个规定好灵活呀！门票每人是2美元，真是不贵呀。我们因为是住在公园的露营地，也不用买门票了。这个公园是位于佛罗里达中部的奥卡拉小镇，在20世纪30年代，好莱坞发现了这个银泉，有许多部电影在这里取景。还可以弄些座位在这儿，里面还有个洞，小孩藏在里面，一下小孩没有了，跑哪去了？所以他就春运档。这3棵树，好粗的树根。没想到这个州立公园这么气派。啊，对呀，这个牌子上显示了，这个银泉公园在4年里被评为美国最好的州立公园。赞成。对。归荷里加的那种。就是南美洲的。南美洲的。中南美洲的一个植物。是。漂亮的叶子。开花。有2块钱。要交2块钱。这还有2道门，前门到这儿挺大的面积，估计是为了旅游旺季的时候，游客在这儿排队买票进门吧。这栋建筑是访客欢迎中心，里面有卖纪念品的商店，也有餐馆、咖啡厅等等。欢迎中心的前面有银泉河的码头，游客可以在这里租玻璃底船、皮划艇、独木舟等等。现在行驶的就是玻璃底船，也就是船的底下是玻璃的。在船上可以仔细观察银泉水，看游来游去的鱼以及河流的野生动物。看看船在这儿打转，估计从玻璃可以看到底下的银泉水在喷涌，船上也配有导游在讲解。拉近镜头看看，它这个所以它会很慢，它飘，它反正它底下有沙，所以它那个有些地方是闪亮的。开会的包肉，所以可以单位包。对。这边是吃喝玩乐，游客中心一体化，有商店，有厕所，还有这边咖啡，还有披萨卖。这是买票上船的地方，观光船。我们在银泉公园内，沿着银泉河继续徒步看景。这座公园原名叫银河州立公园，也就根据这条河起名的，跟银泉州立公园也就差1个字。它是位于佛罗里达马里恩县的银河上。这个银泉景点可以追溯到19世纪70年代。1985年呢，州政府购买了银泉周围的土地，以避免开发，从而创建了银河州立公园。1993年呢，州政府也收购了银泉，但它仍由私人运营。2013年，州政府接管了银泉的管理，并将其与邻近的公园土地合并，建成了银泉州立公园。这个还有历史纪念的时候。这还有1949年。
没进滑了。它这个是，它往下走，又在往上飘了。它这是刚才不是往回走的吗？怎么又往回走？他们就想给他们看看鱼的。哦，看鱼。看水里的鱼。他主要是看鱼的，就是它这有很多水草，所以它会藏很多鱼，这都是小鱼很多。小鱼防止被大鱼吃了，所以它就躲在这个水草里。这个小船飘下去，飘了1个小时嘛，1个半小时。起点就是这儿。起点在这儿，然后它继续向前往上来水，叫它这水量很大，所以叫泉水。它这水量够大。香蕉树、芭蕉叶、芭蕉、芭蕉短，香蕉长。这边是水，这边是树林。有时，划船的人，这个沿着叶，清水，就是你们那看。这青蛙设计的好特别，大舌头成了小朋友的滑梯。前面这个亭子应该是夏天的时候，天暖和的时候，是一个演出的舞台吧。这环境真好。就是你喂它的时候有一些规则。这边有的走的，就是有很多步道。走了，他这trail很长，我们还有其他的事要做，就不走了。就是他们不种水果，那可能也是怕水果的问题，就是你不掉下来吃不吃。这是应该是取水的吧？好不容易看到花了，看看花，这是玫瑰，这是它适合这个季节开。外面看的都是红果，它这小黄果。波士顿的时候也看到这种花，现在在这热带也看这种花。可能就这儿开的，弄到看完了，出来了，这是大门，继续走这个大门出来。那个大门是卖票的，前面一个大门就是一个，就说明标牌，就是游客可以进来先看看。好了，出来了，到停车场了。逛完公园，老公把我放在一个星巴克里，我待了好几个小时。他呢在营地休着。傍晚的时候，他来接我到本地的小镇叫阿卡拉的一家中餐馆吃自助餐。那价格是每人19.9块9毛9，另外要加佛罗里达的税啊，还有小费等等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欢迎订阅点赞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